Hello，亲爱的河粉，大家好，非常高兴。今天和谐聊生活，跟你聊出生活中的大智慧。我们邀请到食品营养的专家陈秀娟老师。大家好。啊、老师今天带来很多关于食品健康的宝贵资料。来，我们来先帮大家分享这些资料的画面。OK，好。好的，好，我们今天主要的讲的主题呢是让饮食养生回归大自然，所以看就知道了，如何和谐的饮食是现代人最需要的。好，那么呢，我觉得最难得的就是老师啊，长期很专注投注在关于食品添加的这个议题，更了解无添加到底是什么。所以老师呢是无添加发展促进会的评鉴委员哦。那其他呢，在各大专院校或各机关团体也受邀，很多的专访跟演讲。那么我们非常荣幸的，我们今天和谐身心灵能够邀请到陈秋坚老师来跟大家聊聊什么是健康的饮食。感谢，欢迎陈秀娟老师。各位大家晚安。很开心，就是这次有机会来跟大家分享，就是在无添加这个部分，还有食品安全的这个议题上，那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要怎么来为我们的饮食来做一个把关？是，好啊，那这样子我们就来听听看，那到底如何吃得健康，吃得安心？好，那其实呢，跟大家分享一下哦。从我们呱呱落地之后呢，那其实我们第一个拿的就是这个奶瓶。对，那其实在这个奶瓶的这个时代呢，这个嗯，年龄的时候，其实是对单纯最幸福的一个时候。对，那当我们呢踏入了这个就是青春期的时候，我们追求的饮食或者是在你生活上的体验，其实往往就是像可乐一样，希望追求的是刺激。来到第二瓶了。对，嗯，然后希望追求的是在好奇上的一个体验。对，然后呢，接着在人生在踏入很打拼的这个青壮年的时候呢，就我们开始了这个可能会要为了拼事业，所以呢，在这个可能去饮酒啦，嗯，或者是开始就是会体验人生各嗯，种不一样的嗯，这个历程。对，然后到了就是像我们这个年纪了，已经对做五忘六这个年纪的时候，其实因为人生中经历了这一嗯，些就是风风雨雨，对，然后希啊哈哈，望在踏入的这第四瓶，其实就是希望就是做像能够饮水在日常中，就是像水这样喝好水，单纯，好喝好水喝好呀，水。喝好水。对，然嗯，后呢，希望追求的是好的东西、好的食物、好的嗯，生活品质，然后尽量是单纯无添加的一个食物。嗯，对，那当然就是这一路上，从你呱呱落地，一直到这个做五忘六，或者到这个60多岁的这个年纪，其实你这一生这个走来，然后呢，你怎么去对应到你的饮食生嗯，活，嗯，嗯，你使用的这个食物，到底是日常中怎么去照料，就会反映到这个第五瓶的时候。哇哦，对，如果你这一辈子你对应你的食物的选择的部分，就是也没有计划性的，或是有特意的去做一些安排跟挑选，其实最后就是在那个残风晚烛的时候呢，其实你是靠着这一瓶点滴过日子。天哪，对，那到底呢？你在日常饮食的时候呢，你怎么样可以就走到第四瓶？对，呃，就是单纯的生活，一直到你到做天使的时对，候，人生的最后一刻。对，到嗯，人生的最后一刻的时候呢，是可以快快乐乐的，是，然后是单纯的。对，这个是很重要的。是是，对，那所以嗯，食物对我们这个一生里嗯，面嗯，嗯，其实影响很大。对，哦，那当然我们都期待，就是我们可以喝到第四瓶就呀好了。对，那，OK，点滴呢，不要是，陪伴的我们步入老年的这个了解时候。了解，哇对，哦，那其实我们可以来看看哦，食物它之于人的重要，就是由人
怎么选用好的食物所组成的这个食的这个字，是，食物的这个食。嗯，那作为一个食品的一个业者，同样的是，就是怎么为这个消费者呀，带来好的食物、好的是是产品是，供应给消了解，费者。嗯哼，对，所以我们来看看，就是制造者提供好的纯净的商品给我们的消费者。对，然后呢，取得我们在消费者这个部分的一个信任，然后满嗯足消费者在生理跟心理上的一个食物的一个需求。嗯对，嗯，那这是。个其实是一直在我们现在一个现代化社会里面，制造者、食品的一个食品厂跟商品，还有消费者的一个三角的一个因为我们现关系。在消费是更希望回归到自然无添加或健康啊营养啊都兼具，对，所以说刚才你讲的这个制造的这个部分就会变成怎么样符合现在我们的需求，嗯是。，OK，来，来，那大家都知道食物，我们刚才前面讲了这么多，其实嗯，很清楚的，食物就是我们生命中最重要的。是，那可是大家有没有去想过，就是说，你今天一整天，从你的早餐，对，然后到你的午餐、晚餐，甚至你自己的深夜食堂，到底吃进了什么东西？对，大嗯家有没有去思考过呢？对。嗯，这很重对要，对，哇，这个不那得了，对啊，牙癌那耶，很可嗯怕哦，就是癌症的部分其实是现代的一个文明病。对，那所以我们来看看，就是中国字其实是很有趣的，就是这个癌症它怎么来的呢？就是由中间的这个食品的品质，然后你每天呢吃了这些很多的你完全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一个食物，当它在体内堆积如山的时候，人就开始生病。对，了解。那所以癌症就是这样产生的。哇，那可见这个秀娟老师哦，在吃东西可能会比我们更加的注意那里面，哎，到底有没有添加，或对身体有什么样的影响，对不对？对，所嗯以现在其实天然的食物越来越少了。对，从你每天的这个早餐，你看，不管是小笼包，这个是嗯汉堡，或甚至这个烧饼、油条也好，看嗯似是很天然的东西。嗯，这对，些都是我然后常吃的耶。对，可是你看哦，就是我们从早餐到甚至很流行现在的这个早午餐，嗯，对，那甚至到这个你的午餐，可能买个简单的便当也好，或是今天下午心情愉快，再来一个这个下午茶，是，对，然后喝个茶啦，然后配个小点心等等的，那甚至到晚餐，对，跟家人一起食用晚餐，然后到这个你进入你的深夜食堂，哇，看了这对。么多相片哦，都是有时候我们常常那个喜欢去吃的，而且这样看起来，因为这个主题，所以让我更注意到，哇，几乎它占了90%以上，哎，都是添加，哎，到处都是，那太可老师，你怕了。知道吗？我们一嗯，天这样要吃入多少的这个食品添加物吗？真是不晓得耶。真的哦，嗯，其实从早餐，我们从这个面包的部分来是，看，其实面粉里面它可能就加了一些，嗯，为了维持颜色漂亮，可能加维他命 C，或者哇，甚至你好最健康的这个东嗯西是大家喜欢喝豆浆嘛？嗯，对，那豆浆大家知不知道说，其实豆浆在处理的过程中，其实可能会加了一些消泡剂。对，这是我第一次，我各位，所以就是我第一次听到，哎，这什么东西？我爱喝豆浆，哎，这样子对仔细听了，对啊，因为大家知道就是煮豆浆，那豆嗯浆其实里面会含嗯，有一些酵素，所以煮嗯哼，的时候很容易会起泡。哦，对，所以起泡之后，嗯其实在制作这个豆浆的这个店家，他嗯嗯嗯，觉得就是会很麻烦，他可能会煮的时候会溢出来很多泡泡，所以他也许加了一些水控啊，或是这个酒精啊下去做一些消泡的这个作用，让它在生产的过程中会比较好去做这个豆浆的生产。哇，对，所太不可以思议了，回到我们刚才讲的，嗯，你一天大概会吃近200种以上的食品添加物。太可怕对，了，难怪现在说是，要吃原形食物就是这样子，对，所以大嗯家有没有想过，就是说，当我们一天吃了这个面包啦，吃了这个汉堡，然后到午餐的这个叉烧肉，
那这叉烧肉了或炸鸡，它可能加了一些磷酸盐，让它的口感更好。等等这一些的添加物，其实在无形中，大家其实是很少去注意到这些小小的添加物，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其实是不知不觉中就会去吃到这些的东西。嗯，有道对，理。所以吃啊，了这些的东西，其实造成我们糖尿病的产生，或是心脏病、高血压、肥胖这些的现代文明病，就是因为这些日常生活中我们没有注意到这些的饮食，所以造成这些现代病的一个产生。对，那在你看哦，我们日常生活中，大家是怎么去选择你的每天的食物呢？好吃。好吃哦，所以是在对。美味的部分。嗯。对，那有些人可能就觉得我便利，就对，在会便利商还有店里面对，买个还有食物就可以吃了。支付对得起的这样子。嗯。对，那其实更重要的是我们怎么选择一个安全的食物、天然啊，的食物，然后是。对我们身体是健康的。这个嗯。选择其实大于你的美味、便利跟价格。是。对，所以你要怎么选择你的食物？对，那我们身为现代人，要具有怎样的一个现代饮食观呢？当然就是所有食物一定都站在安全的这样的一个观念来选择食物。嗯。那等一下我们来谈一谈怎么选择安全的食物。好的。那有了安全的食物之后，当然进而我们要求我们要满足人体每天的一个营养。对，是。才能让我们的这个人体可以正常的在这样的足够的营养素去做一个运作，维护我啊，们的身体健康。是。对，然后再讲到是说，哎，现代人我们现在在讲的永续饮食，对，那怎么做到一个环保意识的一个饮食观念？哦，是对，是是是。所以我们从食物安全讲到食物营养，怎么选择这个食物的营养，然后进而怎么具有这样一个饮食的环保意识呢？嗯。对，所以我们来讲看看哦，这个食物的部分，我们在既有的观念里面，其实都会觉得新鲜就等于健康。老师通常是觉得呢？这样子，通常是嗯，这样子哎，我们都认是。为这好东西好新鲜哦，然后就觉得那对身体一定无负担。对，可是我们从食物跟食品这个部分来看哦，食物的部分，像日常我们会嗯嗯。上菜市场对。去采买这些哈哈。食材，不管是这一个当季的像现在是冬天嘛，当季可能会买个这个党鹅啊，哦，当哦。对，来嗯。煮个咸汤圆之是。类的。对。对，可是这当季的食品其实是最好的。嗯。可是呢，当这个我们看到很光鲜亮丽的这个外表，其实大家知道，其实它在背后可能是有很多的农药。对，那在农药的管制如果不严格，就是在施作的时候没有在一定的施药之后的一段时间再去采收的话，那就会造成这个农药残留过高。对，那嗯。农药残留过高，可能就会造成我们的一个身体的一个负担。嗯。对，那另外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选用当季的食物，对，老天是给我们在这个节气里面会有这样的一个农产品产出，或是一个渔产的一个产出，这个都是上天已经安排好，在这个节气里面会有这样的一个食物出现，然后当做是我们在生活中最需要的一个食物，所以大概就是选择的部分一定是以当季的食物来选用。然后呢，在这个包含刚才讲到这个食品的部分也是哦。当然，我们来看就是这个牛奶的部分。对，牛奶部分其实看似它是一个很健康的一个食物，可是呢，在加工的这一块，其实为了让这个牛奶更美味，那它可能在后段加工的时候可能会加入了一些油脂，让它喝起来更 creamy 一点，更顺口一点。那可是大家可能不会注意到这一块在食品加工业所会做的这些事情。是的。对，那所以在这个新鲜的这个状态下，其实就是我们也能够适当的去接受一些食物的瑕疵。嗯对，嗯就像其实有很多婆婆妈妈，他们都认为说啊，那个有虫吃过的那个菜才是最安全的。嗯。对，那就是我们在选用这些食物上的一些
就是在选用食物的部分，对，要稍微留意一下，就是在那个光鲜亮丽的嗯，状态下的这些食物。选择不完美中的完美。对对对，没嗯错。嗯对，那所以其实我们在这几年发生的这些食安事件啊，其实很多都是在食品工业里面所产生的一些问题。对，嗯嗯可能是因为使用到工业级的一些原料，然嗯后所以造成人体的一些肾脏的一些负担跟危害。可是当然就是在食品工业这一块，食品添加剂有它的一个必要性。嗯对，因为毕竟食品这个加工品，它并不是像我们在家里面的食物，煮了马上就即食。对，那所以它必须为了达到它的便利性、美味，还有一些新鲜的一个状态，可能要加入一些防腐剂。嗯。对，然后让它达到它在生产的过程中达到稳定性跟一致性，然后甚至在架售期可以维持这样的一个保存性，没有食品微生物的一些危害。那像秀娟老师一直提到“便利”两个字，让我想到哇，那我们在便利商店有好多东西哦，都是你看它制造、运送，一直到我们的嘴巴里面，那时是，间很长啊。那一般如果它是放在厨房里面，那早就坏掉啦。对。那可见它一定要有它很重要的保鲜方法。嗯对，那当然我们在这个便利商店，或是在不管在任何一家便利商店架上买到的这些商品，其实大家都是可以放心的。嗯对，因为这些产品在上市前呢，在食品加工厂其实已经在这个上市前做完完整的一个效期的一个评估。嗯，对，那是，当然就是在这个产品，它可以在架上可以去做一个时间的，就是在设定的时间里面去做一个销售。那当然，不管是从配方的设计，还有工厂的一些设备的清洗、清洁的部分，是品管要去做把关的。嗯对，那在手做料理的时候呢，就是其实我们要很注意的是，在这个可能会来自于一些食物或是工具或是手部上的一些可能会有交叉污染的问题，那造嗯成我们在家里面可能这个食物中毒、拉肚子等等这些的部分呢，我们在家里面要注意的就是你在处理这些食物的时候，你的刀具啊、砧板等等这些的话是要分开。嗯对，要嗯要有生熟食分开这样处理的一个概念。对，然后呢，再来就是你在清洗的时候，对，也是要去留意到，从蔬菜的部分先去处理，然后再处理一些鱼肉或是肉品等等这些海鲜类的东西。对，那依序这样子就是有比较不会有一些可能你在洗的时候。那水槽的一些水会喷溅到这些熟食啊，或是一些蔬菜的时候，可能会造成一些食物中毒的一些状况。哇，要注意对的地方还不小呢。对，好然后还，OK。有很注意的是，我们手部的清洁，对，要非常的注意。你在处理这个熟食的时候，手部一定要洗干净、清洗好之后，再处理这些熟食的一些嗯，食物。是，对，那另外就是在食物保存的时候呢，就是尤其在冰箱使用的时候，对，那要注意到不要就是所有认为就是说啊，这个冰箱是万能的，只要把食物丢到冰箱里面去，嗯，就那个人就是都是 我。就是安全的。然后呢，就是万年不坏的，对。那其实冰箱的使用还是很需要去固定的时间要去做一个冰箱食物的一个盘点，对。那冰箱有哪一些的食物，那要怎么去放，都要很注意的。该冷藏的，我们就放在冷藏里面保存，然后在2天以内就把这些东西能够处理掉。对，那或者是该放冷冻的这些食物，对，冷冻也不是很厉害的，你放了1年2年不会坏。那其实像一些像肉里面还有一些油脂，其实你放在冰箱超过1个月以上的话，其实这些的油脂都会酸败。那可能有时候呢，我们就会吃到啊，这个肉放了太久，就会嗯有冰箱味。那殊嗯，不知这些肉品本身带的这些油脂，已经慢慢的在这个储藏的过程中已经酸败了。
那风味没那么好，营养价值也都降低了。对，那所以在食物这个存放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部分。那另外就是在冷藏库的部分呢，你在存放的时候，熟食的部分要放在冰箱的最上层。对，然后比较是生鲜的这些，必须要再经过料理过的这些食材，就放在比较下层。因为嗯，当我们的这些必须要在料理过的这些食材，如果你放在比较上层的话，那熟食放在下层，那很可能就是你上层的这些的这个肉品的部分的一些血水啦、汤汁，会污染到我们即时要马上的这些食物上面。对，那就很容易造成这个就是食物中毒的这个了解，问题。哇，对，然是，后再就是料理方式的部分，因为现代的人都注重健康，所以嗯，煎炸的食物尽量就是减少使用。是对，然后尽，OK。量选用的是圆形的一个食物。哇，这么多学问，难怪人家说，妈妈啦，或者是家庭主妇这样的工作是最不容易的。果然要这么细腻，才能够照顾自己以及家人的健康。对，嗯，所以尤其就是在家里面负责这个饮食规划的人，不管是爸爸或妈妈，其实都是掌管了一家人的这个健康。对，然后所以最真不好容易。对啊，做好这样的一个饮食规划，其实也照顾了全家人的一个健康。了解，对，所以这样的嗯，角色是非常重要的。是，对，那所以我们刚才提到的，就是说，其实天然它不等于是100%安全的。对，即便它是原形食物，那我们刚才讲到，就是在选用上要注意的几个小小步骤，嗯对，是要注意的。嗯，然后当然就是合法安全的东西，其实才是最重要的。了解，嗯。对，然后再讲到营养的部分，大概就是供应给我们人体一天营养所需的，当然是以这些日常的料理，然后我们尽量就是在饮食中来的，其实是最重要的一个营养来源。可是当可能在某一个时期里面呢，因为身体特别的疲累，或是可能是关节可能是行动上有一些影响的时候，当然你除了看医生之外，那也可以适当的选用一些保健食品当做仙丹。可是，是呢，因为毕竟它还是食品，对，那我们不能期待就是说它就是仙丹，在短期食用之后就有一个成效，因为毕竟它不是一个药品。是，对，然后呢，即便你就日常的一些饮食或是生活习惯没有去改变的时候，那你把保健食品期待它有一个成效，其实它没办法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哦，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那另外嗯呢，你要知道你为什么吃这个保健食品，嗯。对你不要因为现在流行吃这个龟鹿二仙胶，大家都流行吃，那我就跟着大家一起吃。可是实际上你身体并没有这样一个需求的时候，那其实它只是造成你身体的一个负担，嗯，对，并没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效果。我会偷笑是因为前一阵子啊，有朋友啊一直邀约大家团购龟鹿二仙胶，对，所以呢，哎呀，果然那个任何的只要是中药啦、西药啦都很好，但是就是要对症下药，有需要的时候饮用它。哎，平常的时候呢，我们尽量能够让天然的食材、好的食材，选择对的食物进到嘴巴里面。嗯对啊，刚才可以老师讲到，就是台嗯湾很特殊的一个团购现象，就嗯是不管一般的食物啊，或嗯是这个日常用品都可以团购，然嗯，后甚至这保健品也可以拿来当团购。没错，那所以多年前呢，我在这个马来西亚演讲的时候，也分享了这样台湾的一个经验。那马来西亚的这个听讲的人都觉得很有趣，台湾人嗯。竟然可以把保健品当做一个这个团购品在做团购，让是人觉得很啊，不可思这简议的。直是我们的文化了嘛！团购无所不能，在对台湾。对对，对，那所以我们在挑选保健品的时候呢，我们要先了解我们的身体需求。比如说，我们在最近这一段时间，因为眼睛用的比较疲劳一点，那可能适当的去选用一些叶黄素来使用。所以选用这叶黄素，那你大概就是在这个来源要合法清楚。对，像有很多的我们的长辈啊，很习惯就是听那个地方的一个电台，对，然后就是可以买5罐送1罐，对，然后什么这些可能让你
上厕所可以比较顺一点呐、或不痛啊？对，或不痛对，啊。然后嗯，有时候我们的爸爸妈妈他们只是因为少了我们子女的一个陪伴，那他听这个地方电台去买这样的一个保健品来使用的时候，有时候只是满足他心里的那个空虚感。是，对，所以我们可能也要留意我们的爸爸妈妈或者是长辈，他们在这个取用保健食品的时候，它的来源是不是来自于这些地方电台？因为这些地方电台，他们其实是没办法对这些保健食品做一个把关的。是，了对，解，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要看懂这个保健食品上面的一个标示跟警语。对，因为某一些保健品，它可能对于有一些肾脏负担的人呐、或是有高血压的人，其实是不适合使用的。对，那这个使用上的一些警告的一些警语的部分，在包装上我们也要看清楚。那嗯，尽量选用是有小绿人，就是有经过卫福部的一个合可的一个保健食品、健康食品的部分的这样的一个商品，其实是比较安全的。然后再来就是要看这个标识，这个包装的部分的一个保健品的一个剂量的问题。对，比如说以钙来讲，我们每天要吃，一般正常人每天要食用的钙的含量是600毫克。对，那如果你今天选用的这个剂量它是比较低的，对，那你可能要吃的是比较多颗的。对，那或嗯，是有一些脂溶性的，像一些脂溶性的维生素，像 ADEK 的部分，那如果你剂量食用的太多的时候呢，那通常脂溶性的这些维生素比较容易在我们体内残留，那甚至你食用过量的话，也会造成我们身体的一个很重大的一哦，个负担。是，了解，嗯。嗯，对，那刚才讲过这个食品营养的部分，那在我们讲到就是现代人要具有这个食品的就是饮食的一个环保的一个意识。是，那其实我们知道，其实在这几年呢，这个尤其像今年，因为有俄乌战争，那有 COVID-19 这样一个疫情，那所以造成全球的这个粮食呢，其实是匮乏的。那其实，大家知道吗？就是在目前全球有80亿的人口，那其实有有将近10亿的人每天是吃不饱，或是甚至是挨饿、营养不良嗯，的。对，那尤其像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就是影片中这张图是普利兹奖的一个摄影的一个作品。苏丹饥荒，对，这张是很有名的一张作品，大家看到就是那个已经奄奄一息的这个小女孩，其实她是因为已经就是饿了很久了，然后她整个都已经皮包骨了。那殊不知后面还有一只秃鹰，等着她咽下最后一口气的时候，可以吃这个，就是把这个小女孩当做她口中的一个食物。是，对，那所以就是这样一个饥荒的一个现象呢，其实我们应该要更珍惜我们现在的一个食物的一个来源，对，了解，然后做一个计划的饮食，那我们需要多少的一个食物去做适当的一个采买就好了。是，对，然后甚至现在倡议的这一个就是无肉的一个饮食，嗯，对，就好特别，尽量对，嗯，就是因为其实在这个肉的部分，它的碳足迹或是，所需要的这个能源，生物的这个能源其实是更多的，所是，以现在讲求的就是每一个食物会有它的碳足迹。是，了解，对对，那尤嗯，其像牛肉的碳足迹，其实是所有食物里面最最高的，高的。对，嗯，那所以就是在这个部分的一个使用的部分，我们就是要有这样一个现代人的保护地球这样的一个环保减量，意识。对嗯，对对。了解，嗯，那所以我们在环保饮食的部分有3个要去注意的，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当季当地的一个食材。嗯，对，那当然我们对于外国来的这些蓝莓啦，或是比较特殊的一些食物会有好奇。对，那可以适当的选用少许的去尝尝看其他不同国家的一些食物。可是就不建议说这些碳足迹太高的这些食物，那它从国外运送到台湾来，其实要飞机，要船，然后还有运送。这个就是碳足迹，
对哦，对，用嘿，很多的碳换来它从那里到你对。的嘴巴里。对，在这个嗯，部分，其实大家就是选用我们当地的一些台湾本地就有很多很好的一些食材。嗯，对，那这是个部分，那刚才有提到的，我们计划性的采购，不浪费这些食物。对，然后把当天或是这一餐的食物，我们就是既然都已经料理了嘛，或是买了这个便当进来，我们就好好的把它吃完。珍惜这些食物来源。是，对，那嗯，甚至像这几年在推广的这个环保环保餐餐具，具，对，那嗯大家随身可以带着环保餐具，然后尽量减少使用这些吸管啦，或是这个筷子啦等等嗯，这些的。是，对，那这个就是我们讲的所谓的环保饮食。嗯，对，然后了解，让我们的这个地球是可以永续的。嗯，了解，对，那所以讲到这个环保餐具的使用，其实这是我们已经这几年因为政策的也是导向这样一个消费者的一个使用方式。对，那所以这个部分大家应该是比较熟悉的，是，然后也落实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了。对，那所以刚才我们从食品安全、食品营养，然后到一个现代人的一个环保意识的一个饮食观来讲的话，其实就是我们要回归到我们最原始的一个初味。那所以我们讲到初味的部分，我们就是要回到大自然和生命的一个原点。我们就是人体本身就是对食物最基本的一个生理的一个需求。然后满足我们的一个营养的一个供给，食物嗯满足我们营养的一个供给。那当然很重要的，其实它带来给我们的一些记忆中的一些味道，或是我们回归到我们小时候妈妈最常料理什么样的一个料理，然后让我们一直记忆在我们的脑海中。对，那这是，个部分其实是我们的父母给我们的爱。然后呢，让我们感到这样的一个幸福跟满足感。对，嗯嗯那其实这个都是最原始的。对，然嗯嗯后所以这个食物长得漂不漂亮啦，或是味道好不好，其实有很多是从我们的人生的成长过程中带给我们的这些的一个认同。嗯，是。对，像我前一阵子去一个医学会，我看到平衡，我就觉得很有道理，因为他说其实不是提升免疫力，是让你的免疫力平衡。对，是平衡很嗯。重要。嗯对，免疫力的平衡，这个是很好的关键，嗯尤嗯嗯其是因为这几年因为新冠疫情的影响。对，嗯那所以其实讲的其实也是在身体免疫力这样一个平衡共存的一个状嗯，态哦。对，接下来大家几乎那个新冠得了一轮之后，更需要怎么样从健康食材里面来保养自己。嗯是的，那所以其实我们就是以初味这样的一个生活的一个态度，对，然后来选用我们日常生活的这些食物，那就是在季节，然后从我们的五感，所谓五感讲到的是我们的眼、耳、鼻，还有触摸的感觉，那最重要的是心的感觉，心中对这个食物的感觉跟温度的部分。然后来感觉这个季节所带来给我们的这个食物，或是在我们现有的这些环境所提供我们这些的食物。对，那我们用什么方法去取得这些食物？是我们今天有讲到的这些挑选食物的一些方法跟辨别的方式，然后甚至在料理的部分，也用这个五感的部分去料理出在这个家所想要触摸到的这个闻得到或是触摸到的这些的一个食物，然后好好的用心去品尝料理人所要带给我们的这一些的关爱等等这些，那其实就回归到我们讲的这个厨味的这样的一个生活态度。是是，这太重要了。嗯，回到你对原本的感动。对，那当然就是说，好，我们有初味这样的一个生活的一个体验跟方式之后，那因为再来就快过农历年了。
对，那我们过年要如何用这样的一个就用这样的一个生活的一个方式来选用我们的食物健康的吃呢？对，那第一个讲到就是我们要选用的是偷工减料这样的一个食物。对，大家觉得偷工减料，好很奇特别，怪哦。对，对，偷工减料应该是不好的食物吗？对，那嗯，当然不是啦。我们讲到就是洁净饮食，然后选用的是原形食物，然后少添加。那当然，食品工业可以带给我们生活上的便利。那我们就是在真的就是没有时间去自己手做料理的食物，那我们就选用方便的食物。所以是越少越好，偷工减料。对，没错，嗯，对，然后有新鲜现做这样的食物是最好的。了解。对，那我们还有一项提到，就是当季当地的这样的一个食材，那大概就是像水果的选用，那就适量的去摄取。那像芭乐啦等等这些比较低 GI 的一些水果，对，那不会造成我们血糖的忽高忽低的这样的一个食物，对，也可以多去选用。尤其在过年的期间，大家可能会吃了一些糖果啦，或是零食啦，这些都比较容易造成我们的那个胰岛素忽高忽低的。那就是在这个时候用水果来稍微平衡一下，对。然后再来就是当地的这个蔬菜的部分，对，然后尽量是选用各色的蔬菜。那尤其像黄色，像南瓜啦，或者是地瓜这样的黄色蔬菜比较多，含有维他命 B 的 B 群的部分。那绿色的蔬菜，叶绿素的一个摄取，那这个部分也可以多吃一些这样的一个蔬菜，可以增加我们的饱足感，然后让我们的营养的摄取是均衡的。了解。对，那嗯，再来就是选用优质的蛋白质的来源，那可以增加我们的饱足感，然后减少吃太多的碳水化合物的一个食物。那包嗯，含就是来自于大豆啦，或是牛奶，或是鱼肉或是鸡蛋部分，这个都是很好的优质蛋白质来源。对。那再来就是复合性的这些的淀粉，我们尽量就是少量。当然，过年期间，大家为了要有愉悦过节的这个感觉，那多多少少会吃了一些零食。这实在话。对啊，那可是呢，在这个，那我们可以适当的放松一下，可是总不能就是一天，就是放假10天，然后大家每天都大量的吃这些甜食，那过了这个10天的年节之后呢，大家的体重就暴增啊，或是造成你的这个就是甜食摄取太高。对，那反而造成身体的一个不舒服的感觉，因为吃了太多甜食，情绪应该很难去管控，可能会有暴怒啦等等这些的状况哦。嗯哼，对啊，所以就是可以适量的这个甜食，然后跟家人共享这个过节的气氛。那当然就适量的去搭配一些其他复合性的淀粉，像一些杂粮棒啦，或是地瓜啦，或是坚果类的这些食物。对，然嗯，后可以比较好的这个就是让我们的淀粉尽量减少那个精致的这些糖类的带来的一个负担。对，然后其实这些的选用其实也是最经济实惠的。对，那再来就是过年期间嘛，总是会喝的珍珠奶茶啦，或是等等这些的手摇饮品。那其实呢，还是需要靠水跟水来增加，就是提升我们人体的一个代谢。然后其实水呢，其实也可以就是让你的这个就是排泄会比较正常一点。对，然后再来就是黑咖啡，适量的使用黑咖啡，那可以增加一些饱足感。对，减少就是你吃了太多不需要的一些食物这样子。了解。对，然后嗯再来就是绿茶的部分，嗯绿茶部分其实它有很好的一些游离氨基酸。嗯对，那其实这个部分呢，也可以提升人体的一些代谢，嗯，对，避免累积了太多的热量。那再来就是，其实我们刚才讲了这么多的一个食物的一个选择方式，那当然很重要的是可以跟你的家人或是你的伙伴
对，可以嗯开心享受的这些天然的食物，其实这才是最重要的。嗯，然后，在这里面哈，嗯我会用的，比如说像这个黑咖啡，因嗯，为我觉得食物呢，尤其是过年的时候很难避免，所以用黑咖啡一方面可以让自己你看，就是比如说我不知道这观念对不对，在专家面前吓死我了。如果我说黑咖啡可以喝下去减脂的话，应该是真的被打的，哈哈哈，被揍，哈哈，想说怎么会这样子认为？但是黑咖啡确实会让我们感觉就是新陈代谢会增加，那我就会用这个方法，我自己烘的咖啡，其实 对，Kelly 老师这样的一个饮食方式其实是很好嗯的，对，因为其实咖啡最健康的喝法其实还是喝黑咖啡，因嗯为其实有很多人他觉得喝了咖啡之后可能会觉得就是肠胃会不舒服啦，嗯嗯那其实这些或是可能会有胃酸的这些问题，嗯，常常都是因为在咖啡里面加了糖或是这个乳制品、牛奶等嗯，等这些而且所带来的。我的咖啡里面我自己加了一点点的姜啊等等，我觉得哎，它对肠胃很舒服的。嗯，嗯，好，那 OK，好，我们来再那听听看。所以呢，我们嗯在这个过年健康的吃的部分，就是嗯，在选择这些食物，可以大家依这些的原则哦，来了解。做一个挑选。嗯对，，OK，嗯，所以今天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些食物的一个选用的一个原则。对，那其实今天不管你要怎么去吃啦，其实因为像我在从事食品的这样的工作，其实大概已经有将近30年的时间了，所以我常常也很喜欢，就是把在日常的这些工作的状态，然后反映到我们的人生，来看待我们的人生的一些想法。对，那所以我常常觉得，就是说，我们的人生就好像在做一道这个料理。对，那我们的主料其实就是我们的生命。对我们这样的一个个体，其实是我们的父母赐给我们的。是，对，我们就是父母，他是给我们这样的，我们就是那颗果实。对，那可是我用这个果实，我要怎么去做一个料理？可能就是我可能我想要过的是一个比较勤勉或是很有热情的这样的一个人，那我就要去增加了一些配料。对，那或者是说，我要让我生活是或者我的人生是很消极的，对，那我可能是就是你要活出那样的你，那也是由你自己去选择的，对，那所以你要怎么去选择你的配料，去调配你的这一生，对，你要清淡还是要比较浓郁一点的味道，那这个都是你自己去调味出来的。嗯对，那你要赐予你自己的人生。当你走到这个人生终点的时候，你这一生的酸甜苦辣是什么？那嗯这个都是由你自己去调配出来的。嗯对，那或者是说，像我现在是一个妈妈的这样一个角色，对，那我就希望我的家里，我的一年四季该有的一个味道，对，那我就用我的人生来调配我这个家里面所要的这些酸甜苦辣。有道理，真的对，很美。哎呀，今天很感谢陈秀娟老师为我们这个带来这么多我们平常不会注意到，却又在生活上无时无刻发生的关于食品健康的问题。而且最重要的还有一个部分是我今天学到了最重要的一个点，叫做天然的食品不代表健康。哇，嗯，还教我们怎么样选择关于健康的食品，而且要注意的事情还有不少呢，对不对？是的，嗯，对，好，嗯，我们今天非常谢谢秀娟老师跟我们的分享，我们期待下次能够再邀请秀娟老师来到和谐聊生活，跟大家分享更多关于饮食和谐的知识。OK，好，那么今天谢谢秀娟老师好，谢谢各位，，OK，拜拜拜。拜。